历时122天，航程近35000千米。自然资源部中国地质调查局广州海洋地质调查局海洋六号船完成中国地质调查局深海地质第八航次和中国大洋第55航次科考任务，满载科考成果，10月23日返回广州。海洋六号船自2019年5月30日从广州起航，在西太平洋与我国富古结壳合同区实施了多波束地形测量、浅地层剖面测量、海洋重力测量、海马号 ROV 调查、深海浅钻取样、深海摄像、富古结壳原位声学测后、温盐深测量、地质拖网和重力活塞沉积物柱状取样等多种手段调查工作。据介绍，该次科考分别由中国地质调查局和中国大洋矿产资源研究开发协会组织，广州海洋地质调查局具体实施。该次科考实施了西北太平洋重点调查区综合地质地球物理调查，实现了多波束水深地形全覆盖，获取了富稀土沉积物地球物理信息和地质样品，为深海地球系统科学研究及新资源评价奠定了基础。该次科考还首次利用图像处理技术，实现水下视频图像的分幅智能拼接，为富古结壳小尺度分布规律和特征研究提供了基础数据，优化了富古结壳原位声学测后系统的探测性能，成功应用于 ROV、移动钻机等多个运载平台，为富古结壳精细探测提供了强有力的调查手段，提升了富古结壳深海浅钻的稳定性和作业效率。据了解，海洋六号船是中国自主设计建造的第一艘现代化综合地质地球物理调查船，自2009年入列以来，连续10年赴南海、太平洋、南极海域开展了55个航次的深海地质、大洋与极地科学考察任务，航程相当于绕地球13圈半，积累了全海域科学考察及航行保障经验，显著提升了中国海洋地质科学考察水平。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